Model Y 新车停车后屏幕下异响怎么办呢？那最近很多车友来问我，就是他的车啊停在那里温度传感器那块就有声音哒哒哒哒的发出来。当然大鼠的车倒是没有，有些车友的听觉非常敏锐，就能听到，然后他觉得很烦很难受。那其实这个过程我们要选择自己检查一下，通过重启来发现能不能排除，或者是那个位置上有没有一些异物堵住的导致这个。如果实在不行，那就需要去服务中心检查一下具体是什么原因造成的。但是我更相信就是这些车有个别他听觉比较敏锐，特别是新款的 Model Y 隔音非常好的情况下，车又停在了夜深人静的时候，空调吹的时候，那个声音就非常明显了。因为这一次新外确实隔音做得很好，而且玻璃又是声学玻璃夹胶玻璃夹杂的，那整个环境里面那种电流声也有滴滴答答答答的那种声音流出来的时候，其实是很讨厌的。那这个方式只能通过去检查，是不是真的是有硬件的问题？如果不是硬件问题，那可能就是软件上的问题了。一般来说，这个声音是非常正常的运转声的，因为我们车子在停下来的时候，风扇会间歇性的启动冷却系统，所以这个声音是正常的。那个别车主听觉比较敏锐，听到了那就没办法了，这个可能就是正常的声音的样子，除非这个声音特别明显，那就只能去售后服务中心检查了。如果认真检查一下，觉得声音还在，我们可以用车载的吸尘器反过来用来吹气的，在那个地方去吹吹，去除一下这个位置上的灰尘啊，或者有异物啊、小标签什么堵住的可能性，把它给排除掉。还有一点就是，也有可能是软件 bug 的原因，我们再等一等，到下个月推出 2025.32 这个版本的时候，再把它更新一下，看看能不能去除。还不行，那真的就要去特斯拉服务中心去检查，这个真的是一个硬件的问题。一般都是万能大法。双手按在方向盘的那2个键上10秒，让它重启，用重启大法先排除一下。正常应该新车是没问题的那一块，偶尔启动一下，有的时候热胀冷缩空调系统也会有这个声音在，但是长期每天都在的情况下，就只能靠专业的售后维修师傅来帮你排除了。你们自己可以试一试大鼠说的一个方法，对吧？吹风机吹一吹，然后自己清洁一下，等软件更新，或者最后售后服务中心的老师傅帮你看一下了。偶尔嘛，放一点好听的音乐去排除一下，除非声音非常明显，那应该是硬件问题了。你们有遇到这种声音的问题吗？我是大鼠 ，Peace。